画面中，一群母狮正堵在油猪鹏鹏家门口，一头母狮索性钻进洞里面，咬住油猪鹏鹏的脑袋，准备把它叼出来。油猪鹏鹏在洞里发出了杀猪般的惨叫，不愿意走到洞外，可还是被母狮叼了出来，立马叼到空地上准备食用。洞里还有其他油猪，想要趁机逃跑，被剩下的母狮带住了。母狮把油猪按在地上，即使油猪鹏鹏拼命挣扎，可还是没办法挣脱母狮的束缚。母狮是捕捉油猪的高手，无论是身形还是体型，油猪都不是母狮的对手，所以很快就被母狮锁住了喉咙，躺在地上像个安静的宝宝。鹏鹏已经没办法呼吸了，这也太难受了，只能拼命用力蹬后腿，想要最后再努力一下，可是一切都是徒劳的。在母狮面前，他的力量根本不够看，只能成为母狮的食物了。